在一个靠近大海的小镇上，住着一个名叫露西的小女孩。露西有一双像星星一样明亮的眼睛，但她总是盼望着一些奇妙的事情发生，因为她觉得自己的生活太普通了。每天上学、做作业、吃晚餐、睡觉，一切都按部就班。然而，在一个风和日丽的下午，事情有了转机。那天，露西放学回家的路上，看到镇子尽头的老榕树下坐着一只戴着小礼帽的灰色松鼠，它正抱着一颗圆滚滚的糖果，边啃边朝露西招手。你好，小姑娘，松鼠用清脆的声音说，你愿意帮我一个忙吗？露西惊讶的差点摔掉书包。会说话的松鼠。什么忙？他试探地问。松鼠神秘地眨了眨眼。跟我来，你就知道了。松鼠带着露西穿过榕树后的小路，走了大约10分钟，他们来到一块镶着彩色宝石的岩石前。松鼠轻轻敲了3下，那块岩石便缓缓地旋转，露出一扇闪着光的拱形门。这是通往糖果森林的入口，松鼠说。但最近森林遇到麻烦了，糖果们都失去了甜味，孩子们吃了会变得爱发脾气。露西的好奇心立刻被点燃。那我能帮上什么忙？森林的甜味来自月亮的祝福，松鼠解释。可不久前，月亮公主的笑容被偷走了，没有笑容，她就不能为糖果施加魔法。我们需要找回她的笑容。露西二话不说。好，我去帮她。松鼠开心地递给她一颗心形糖果。这是通行证，你吃下它就能进入森林。当露西踏进糖果之门，眼前的景象让她屏住呼吸。5颜6色的糖果树挂满了果子，河水像流动的粉色丝带，散发着甜甜的香味。更奇妙的是，河水中漂浮着一块块棉花糖，它们居然在唱歌。啦啦啦，甜甜的日子要来了。松鼠说，这是棉花糖河，如果想找到月亮公主的笑容，你需要顺着河漂流到森林中心。露西坐上一块松软的棉花糖，小船一样顺流而下。途中，她遇到了一只戴着眼镜的青蛙老师。青蛙摇摇头说，最近大家都变得爱吵架，因为糖果没了甜味，孩子们连游戏都不想玩了。露西，你一定要成功啊！露西郑重地点头。顺着棉花糖河漂了一段时间，河水渐渐变成浓浓的巧克力流。前方出现一座高耸的巧克力迷宫，入口处站着一只穿围裙的白兔厨师。要想通过迷宫，你必须回答我的3个问题。白兔说，问题1，如果你有3颗糖，朋友给了你2颗，你会怎么做？露西想了想，我会分1颗给另一个朋友，这样大家都有糖吃。白兔点点头。答得好，糖果的意义是分享。问题2，当别人抢走你的糖，你会怎么办？露西皱眉。先问清楚原因，如果是因为他肚子饿，那我可以送他，但如果他故意抢，我会告诉他这样做不对。白兔微笑。答得好，甜味要伴着尊重。问题3，你最想用糖果换什么？露西想了想，
我想换一个所有人都快乐的笑容。白兔鼓掌，通过。迷宫大门缓缓打开，穿过迷宫后，露西来到一片银色的森林，树叶像糖霜一样闪亮。森林中央的水晶屋里坐着一位戴着黑色高帽的女巫，她正用玻璃瓶装着一些发光的东西。松鼠小声说：“那就是月亮公主的笑容。”露西鼓起勇气走过去。女巫，请把笑容还给我们。女巫冷笑：“笑容是世界上最宝贵的东西，为什么我要还给你？”露西想了想，掏出口袋里的小纸条，那是她每天记下的快乐清单。放学回家，闻到妈妈做的苹果派，和朋友在雨中采水花，在书里找到好看的故事。女巫，其实笑容不一定要占有，它是用来分享的。你看，这些都是我的快乐，你也可以拥有。女巫低头看着纸条，沉默了。她的眼中闪过一丝柔软。原来她一直想要的只是有人分享快乐。于是她轻轻地把玻璃瓶递给露西。露西带着笑容回到糖果森林中心。月亮公主站在一片花田里，她的脸上重新绽放出温暖的笑意。月光倾泻而下，洒在每一颗糖果上，它们立刻恢复了甜味，空气中飘满幸福的香气。松鼠感激地说：“露西，你拯救了整个森林。”公主送给露西一条银色的月亮项链。当你需要勇气和快乐时，它会发光。糖果之门缓缓关闭，露西回到了老榕树下，手里握着项链，她感觉世界变得不一样了。原来冒险不仅在童话里，每一天都可能有属于自己的糖果森林。从那以后，露西开始把快乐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而她发现真正的甜味正是这样一点一滴传递出去的。